撑开男人嘴角，接着强行插入一根3米长的水管，管子在腹中每前进1寸，男人就如同万箭穿心般疼得撕心裂肺，可他却叫不出任何声音，只能听见呜呜的喘息声。随后院长打开开关，数百条鳗鱼苗顺着管子中游进男人胃部。6个小时过后，从男人体内流出几滴黄色液体，这是古老的邪术秘方，让鳗鱼在人体内生长，再通过蒸馏的手段一点一点榨出人体内的精华。服用这种精华后，可以延年益寿、长生不老，因此深受富豪喜爱。几天前，男人来到这个诡异的养老院寻找老板。自从他迈进养老院的大门那一刻起，便怪事连连。这里的患者个个生龙活虎，根本不像生病的样子，每天也不用打针吃药，所有人统一泡在水中。院长声称这里的水具有治疗功效，同时还给病人服用一种特殊的维他命液体。老板死活不愿离开这里，没办法，男人独自驾车离去。中途突然从山上窜出一头野鹿，车子瞬间失控滚下山崖。当男人醒来时，已经躺在了养老院的病床上，腿部骨折，打上了石膏。院长嘱咐他多喝水，这里的水对治疗伤口有奇效。男人一杯水下肚之后，却在杯壁上发现了一种奇怪的虫子。起初他并没有在意，更离奇的是，他看见病人在水中游泳，竟然不用呼吸换气，而前一天还健在的老板却不翼而飞。男人找到院长理论，突然从他鼻腔内流出鼻血，随后大脑眩晕。当他醒来后，已经躺在密封的水池中。男人突然苏醒，发现身下缠绕着数千条鳗鱼，他拼命地敲打窗户，却无人搭理。鳗鱼越聚越多，男人一冲向前，想从水池顶部逃出升天。慌忙中，氧气罩还不慎掉落，但顶部被牢牢封死。男人手脚并用，使出浑身力气，疯狂地踹向铁门。随着氧气的减少，30秒过后，男人便停止了挣扎和反抗，缓慢闭上了双眼，沉入了水池底部。瞬间，他被鳗鱼吞噬。突然，水盖开启，男人大口喘着粗气，直呼水中有鳗鱼。工作人员急忙拿出手电，诡异的是，水中鳗鱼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院长称这是水疗特殊的治疗过程，会使人体产生短暂幻觉。男人惊魂未定，回到房间。深夜，他听见卫生间的水槽内传出怪声，小心翼翼打开盖子，下一秒从水槽内井喷出数条鳗鱼。走近查看时，鳗鱼再次消失殆尽。男人被折磨得几乎崩溃，现在他完全分不清是现实还是幻觉。然而更离奇的是，男人的腿自始至终没有骨折，所谓的石膏只是一个假象。为了查明真相，他站在镜子前，徒手摘下一颗牙齿。趁着护士诊断期间，他偷偷溜进黑暗的地下室。然而眼前看到的一幕让他彻底震惊，无数患者像标本一样被浸泡在玻璃容器中，自己失踪的老板也在其中。惊魂未定的男人出逃时被院长撞个正着，而等待他的将是非人般的折磨。男人被绑在床上，接着撑开他的嘴角，医生拿起钻头，在不打麻药的情况下硬生生钻下男人牙齿。男人趁机溜出地下室，胁迫富豪司机带他来到警察局。他把疗养院使用鳗鱼在人体内蒸馏提取精华的事情全盘托出，奈何警察局长和院长狼狈为奸。话还没有说完，院长派人抓回了男人，并在他体内灌下了数不清的鳗鱼苗。角落中，男人亲眼看着院长把一具尸体推进疗养池，瞬间迎来数千条鳗鱼，尸体顿时化成一滩白骨。男人这才清醒，疗养院内源源不断收养的病人，最终都被榨成了干尸，用来喂养洞穴中饲养的鳗鱼。此时水池中站着一位白衣女孩，她是院长的亲生女儿。变态的院长为了保持血统纯净，不惜充当禽兽。只见院长撕开脸上的皮肤，露出溃烂的脸庞，原来他已经活了200岁，靠人体精华长生不老。说罢一拳将男人击倒在地，谁知男人早早做好了准备，提前在地上洒满汽油，扔出打火机，院长顿时被烧成火人。之后带着女孩逃之夭夭。院长死后，男人成为全世界唯一知道永生秘密的人，而这是否意味着悲剧并没有结束？也许不久后疗养院会重新营业。好了，本期影片到这里了，我是怪兽，怪兽的兽，下期见。